家里有韭菜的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做个不用揉面也不用擀面的韭菜油饼，外酥里软，个个空心，当早餐几分钟就能搞定。首先，我们给空碗里面来上1颗鸡蛋，然后呢，我们给里面来上3克的酵母粉，接着我们再给里面放入8克的食用盐，然后呢，我们再来3克的花椒面给它放下去，最后我们给里面来上380毫升的这个温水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调料给它搅拌一下。搅拌一下之后呢，我们就给里面加入500克的面粉，直接我们全部给它倒下去。然后我们再给里面来上1把的这个韭菜，我们给它撒进去。最后呢，我们继续的给它搅拌一下，把这个面粉呢，我们给它搅拌至光滑。六六呢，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做菜的小经验和小技巧。如果对屏幕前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有一点点帮助的话，麻烦大家给六六点个免费的关注，支持一下，鼓励一下。六六在这里祝大家多挣钱，少生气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六六在这里感谢大家啦！搅拌好了之后呢，这时候我们就直接给它盖上盖子，然后醒发至2倍大。醒发好了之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手套上一定要来上一点食用油，然后我们取上一块，大约100克左右，我们给它这样扯一下。现在锅中油温差不多70%热，我们直接给它放下去，炸至2面金黄，外酥里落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出锅啦。哥哥姐姐们，这个饼呢，看起来是不是都特别的想吃？如果这个饼要是满分100分的话，你能给六六打上多少分？接下来六六先来替你们尝一尝啊。看一下外表酥酥脆脆的，里面呢非常的糯糯的真的是太好吃了。强烈建议哥哥姐姐们在家一定要试一下这个做法，关注我做菜不翻车